电瓶假牙的部分。那一开始的话，我会先跟大家就是稍微简介一下，就是会造成缺氧需要种假牙的情况有很多。那大部分最多的话就是像一些蛀牙、牙周病啊，或者是多牙齿东西都很容易被刷破，或者是一些牙龈的发炎，还有一些状况不好的牙齿，那必须要拔掉。拔掉之后就会是它的缺氧的位置和它那个缺氧的那些长处，然后还有就是他患者本身的牙齿状况来决定要怎么做。那如果说患者他缺牙状况没有到很严重，那他状况没有很大的话，那一般的话会希望是用采用就是固定的垫片，就是一般牙俗称就是托老的感觉套上去这样子，拿去维护他的那个外观。那如果说他今天就是可能就是缺牙实在是太多的话，那剩下牙齿状况一家可能必须要采用就是像人口活动夹这样子，就是把不好的牙齿拿掉之后。就是硬膜，然后利用牙肉去支撑一个一整块的那个活动夹，那好像可以用的。那如果是结束牙齿之间的话，我们就会采用局部的活动夹呀，那就是会利用一些金属塑造的牙钩，然后还有一些支架，它去卡在就是状况比较好的牙齿上，让它可以得到一个稳定性的那个功能。那当然现在的话就是也可以，就是当患者多余，他有这个心力和时间可以去，当然患者他来的话，那我就会考虑最高级的方式去种在一些需要的位置，那看是否能够提升一些活动夹的一些腐蚀性啊，或者是说我们直接在指甲上面去做一个改善，或者说说假牙让他们来是必须做活动夹的，就可以变成做固定的就是垫片假牙。那我们今天的话主要还是着重在我们的那个固定垫片假牙的部分。那从以前到现在的话，就是固定垫片夹大部分比较多是用在哪这三种。那一般来讲的话，最多的话就是用这种粉质塑造牙膏，那就是我们的牙齿都可以了。固定了一个齿胶膜之后呢，请是用就是在上面用蜡，就是堆出一个牙齿的外形，然后再用这个外形重去造成一个塑造出一个树脂的牙冠。那这样的话，让患者可以维持牙龈。那么今天我，那一般来讲的话，我们在这边就是在这边在用的话，都是用在后牙比较居多啦，因为它这个金属的功能，你那个是要用在假牙上接收不大部分含义的。那虽然说在后牙一百三百我买到，但是有时候患者可能一张皮皮，他觉得他一张牙就是被冰冰的这样，就是就算去年也是看不到，那可能他就是他嘴巴张开照镜子，他边上看到一些角度的一些连接音嘛这样。那为了避免这个问题，我们就是有第二种，就是金属陶瓷牙冠，就是说我们在蜡纸上预留一层，就是空间让我们在金属陶出来之后，我们在上面再包了一层瓷粉，所以大家可以看到它是一个双层的设计，就是它内层是金属，那外层是烧上去的瓷粉。那这个方法的话，就是让它装缺牙套就会有那个牙齿的颜色，它可以反映大部分的牙齿。就那用这一种方式，它的就是它的旁边这个纯金属部分是两个连环，但是它缺点的话就是它还是会有点死角，它不是一个就是有点半透明的效果，因为我们一些房子那边是有点算半透明的。那如果说对美观比较需求的话，那它就想用真实的牙冠。那真实的话就是利用是一块瓷块，然后用切割方式去把它切成牙齿的外形。然后就是在外层再做一些染色，那它的好处就是可以做出一些像半透明的那个珐琅质的效果，那可以跟旁边牙齿去就是做出差不多的外观，然后它做出彩虹，然后还有反面的效果这样子。但是如果用陶瓷的话呢，就是它会有一些问题哦，那就是陶瓷在长期的咬合力的那个咀嚼或者是磨损之下的话，就有可能会发生像前面金属陶瓷牙冠就有可能会发生这个就是。它的那个齿粉断裂，然后导致它下面那个金属构成，那这样子的话，很多情况下都需要去拆掉牙去做重新的事情，那患者他就比较无法去接受这个，还要再拆掉什么，而且这样子看起来真的是蛮不好看的。好，那或者是一般全瓷的话，就是受力过猛的话，就是它有可能就是就像花瓶一样有裂，或者是有裂痕这样子，它的就是耐咬强度相对来说比较低的，就会比较耐。然后再来的话，就是如果你做的是金属陶瓷牙冠，那就会边缘因为它会有一层薄薄金属去支撑，它上面的瓷粉，所以它边缘这一圈必须是金属的。那长期的使用上的话，就是会导致有时候患者可能会由于刷牙或者是牙周病之类，会导致他牙肉会萎缩，它会露出它的金属边缘，它很容易就是会在一些本来看不到的地方，可能过几年之后，它就会有这个边缘露出的那个情形。那对患者的美观的话，也是有一个就是负面影响这样子。那就是以鸠摩牙齿的状况，还有就是这三种那个，就是这三种假材料的交换，那就是我们在纯金属的那个牙齿的那个牙冠上换，因为我们
他的强度上是还算 OK 的，所以他不用修很多的牙齿，但那个牙齿里面有一个足够的强度。那当然美观就是比较不好，因为它有一个金属封子。那金属陶瓷的部分的话，就是它就是会希望说外面没有那问题，然后里面的话就是要紧，就是它有一个强度，还有一个外观上 OK， 但它长期是难调，还有一些有裂的部分。然后全瓷的话，就是它必须要修掉牙齿的结构，因为它必须要用整片都是用陶瓷去支撑它的假牙结构。它不是说像金属或者金属陶瓷，它可以有部分金属因子，它不用整全都修。我只记得看过的企业家的话，我一点没来。它美观当然是最好，但是它长期上也是会有一些陶瓷裂开的风险。我定位也还一直嘛。那所以说就是说，那种材料你看到的会有裂变啊。那有时候我们觉得是不是有一种材料可以就是接近于一个陶瓷的美观，然后又可以做一些长期上面看陶瓷裂开的风险。那就是目前就是氧化锆。那氧化锆的话，它叫免治疗啊，你也治疗就是切削和加热，让它可以的，就是在口内就变成是一个。弄干净的啊，去高端。那它可以让大家去看一下呀。无啦，伊个是伊个讲的意思，牙周就是用你吹气的问题。那一开始的话，我们也是要先。所以来讲，比较建议讲你是你来做做活动起来，啊，主要是你牙工主要从这个。啊，活动起来的话，要牙工你就是已经哦，正讲哦，你这话看看要够上面，你上面有滴，你着上面弄国际哦。所以他的牙根较好，啊，所以会当叫伊个医生来留牙根，啊，甲做这个假牙的。啊，不，伊个喙齿伊个牙根问题还好，牙根还好，啊，做这个大是老是他的牙根做起来，伊讲安尼吼，伊个牙就较袂萎缩，安尼就。那如果光有一些美观需求的话，我们就是在做完电影之后，还是可以再到一些市场上。你也可以，包精造的，包的，差不多的，差不多的。我这个两礼拜办一支，两礼拜收一支。嗯。估计四支啊。活动四支，这边没有。那我们把资本就是两个礼拜上市之后，可以就是再到现在去做上游的部分，也是要上层类似电光的部分。那主要就免讲啊，你大金龙高工主要主要免讲，我讲，那哪块都大金龙对了，他来做主要。氧化锆的炼成啊，好干坏。那当然，我们今天是用在比较后面，或者是美观上，其实本身就已经跟牙齿旁边的牙齿差不多的话，其实也不一定要在做上的部分。最起码，最起码要有细气。嗯，对。好，那我们医院的话，就是我们跟基本手术的话，我们是用这个微软的氧化锆系统，那它就是利用不同颜色和一些选择那一个。然后可以去做比较多喝的那个平均的，比较多喝的氧化锆的两罐。那然后它的那个切削部分，因为刚才看到电脑那个切削部分，它在使用你的保养，所以就是它的保养方式，还有一些旋转的走向的去做那个切割，那这样的话可以去让牙齿还有一些要保修的地方，就是它的那个边比较不会有一些就是牙齿那里。那就是现在的话，就是刚才虽然说它的那个二氧化锆部分、氧化锆部分它是比较没有那么透光这样子，跟我们全部都陶瓷比可能就差一点点。但是其实现在的话，就是它有会秀一些就是样本在那个桌上，它其实它现在有点透光，而且我们也是可以借由就是表面有一些外侧染色的部分，可以让它有一些颜色和它的那个结果形态可以跟旁边牙齿差不多这样子。哦，那第一个的话就是可以用在于一般的自然牙，就是我们把牙齿修成一圈之后。那我们也是硬膜之后，然后就是送去做那个氧化锆的牙冠。那这个的话是并没有在上面特别会烧死的，但是它可以在外面就是表面做一些就是那个染色，让它那个颜色可以去跟旁边的牙齿比较相似。那这个是在小臼齿部分，所以就要这个是不一定要特别去烧死的部分。那其实在口内看起来已经没有那个金属的色泽了，那它的强度基本上也是够的。然后再来的话就是第二个就是在植牙部分，那因为植牙的话它是借由骨整合去跟骨头去做一个连接，卡在口内，那它本身的话并不像我们一般的自然牙齿，它有一个牙根，它旁边的牙周韧带，所以它并没有任何的弹性。那如果我们用陶瓷的
陶瓷在这个假的上面的话，在这支牙上面，它可能会导致长期呢，它那个咬合力臂会集中在陶瓷的部分，它容易造成陶瓷裂开。那所以就是我们可以考虑说，在这个动作上，我们可以去用硬模之后呢，当然我们就是用氧化锆把它做上去。好、哦，那然后我们如果有需要，然后在外观再烧一点点陶瓷，让它有一点就是美观效果在外层。那咬合面部分的话，咬合主要还是以氧化锆去做支撑。那这样子的话，就是同时可以就是避免说你做一般金属陶瓷牙的牙冠，久的时候可能陶瓷会裂开，那也可以去做像是，也可以避免说你全瓷的话就是整个裂开的问题这样子。对，那这样的话在口内看起来其实颜色跟旁边的R13蛮 match。好，再来的话就是这个是前牙区的部分，那这个患者的话就是他就是像做之前的金属陶瓷牙冠，那久了之后他的牙轮廓的话，他的边边的黑边的话就会慢慢的会有点露出来。那这样子的话，就在美观上造成问题。那我们就是在扫描之后，在硬模之后呢，利用电脑扫描，然后分析去制作出一个比较好的那个牙齿外形，然后把这个外形就是用刚才电脑的切割系统把它较快去切割成就是我们要的外形。好、哦，那然后就是可以看到它的表面其实光泽都已经是非常接近于我们旁边的自然牙部分。哦、那这样子的话，套上去的话，其实你的边缘就完全没有任何的那个金属边缘，它只是在美观上是比较可以接受的。那我们就是可以把，就是假牙从那个比较有，就是美观没有那么好的，把它换成是，就是有美观上就是没有那些金属边缘的那个，就是金属黑黑的地方哦。那让患者的那个笑容是比较自然的。那接下来的话就是我会秀一下我们医院的那个，就是自己做的 case 哦。那就像第一个是40岁黄小姐，那她就是旧有的前排的那个金属陶瓷牙，到底就是像前面的这一位。那你一样是有蛀牙的，那里面有一些症状，那必须要拆掉，那再去重新制作假牙的部分。那当然，我们医院在做治疗的话，也是会先去做一个资料分析的部分，举凡是 X 光片的那个全轨 X 光片分析，哦，那个拍照的分析，然后病人模型来对一下牙的分析，还有牙周病的健康怎么做一些看。哦，那然后我们因为患者的症状有小，必须拆掉他的旧的牙。只有要定完，要进去的那个材质，然后把一些它跟其他牙齿根本治疗它里面的那个组织的制作，去让它可以这个牙齿可以去卡住它制作上面的那个就是固定式的牙齿。那这个后来是选择用那种固定牙冠去做它的那个上排前牙的部分。哦，那简单的讲就是我们会先把牙齿修到我们要外形，然后再用模，然后送去技工所，然后我们在电脑上面。去模拟出牙齿的外形，还有它的中线，然后我们再把它，就是切割出来，然后这患者的话，我们就在他的外侧的地方就是烧一些石粉的部分，然后让它可以完成牙齿的切割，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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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些石粉的然后跟其他牙齿，它就是在外观上看起来是比较相近的。那陈大爷要讲话同这样好。那当然，就是说，就是在我们因为这患者后来是做牙槽部分，那如果说我们没有让他知道说要怎么样去做清洁的话，那其实这个牙齿的，就是愈后的话，它长期使用上一定是会有些牙根蛀牙，其实我们还是必须要去教导患者要多去配合他的其他习惯跟工具这样子。哦，那像这一个的话，这位同学的话，我们就是叫他左右闪合一牙线，就是他前端的牙线是比较硬的，可以穿过他的牙齿下面的缝隙，然后在中间比较软，就会有点像海绵刷的牙线部分，拿去把他牙齿里面的缝隙把它清干净。然后最后再用我们的牙线把一些血血把它清干净。那这个上片介绍的话，我们就给他们。那治疗前和治疗后的话，可以看到说它经常牙根的部分啊，一些发炎地方都已经黑影或者消失了，一轮会是变，一轮固定几个样子。然后再来换就是它的牙齿边缘关节骨干靠了，然后我的前牙完全没有做圆。那术前术后可以看到说，就是我们把它术前就做好牙齿去，不要说再恢复它就是前牙的美观，看起来不像。有约推广。那第二个 case 的话，就是我们那个三岁的先生，那他的状况的话，是因为他右下这边有一个就是大臼齿部分已经被拔掉，那前面这个牙齿的话，就是可以看他牙齿有点黑影，发炎，就是他在吃东西的时候，上面比较会有疼痛的现象。然后前面这一颗牙齿的话，就是说已经根管治疗完成，但是他觉得比较大的问题。后来就是建议他去做一个牙套套起来，避免说有时候填补太大，他没有一个像安全帽一样夹
他们就会把个情绪拖。就是长期这样吃东西很容易裂开这样。那一样嘛，也是会有一些收集资料的部分，然后去里面治疗计划，然后把旧墙把它拆掉之后呢，那在这个再去重新的去做里面的根管治疗，那让这边的发炎改善，然后再去下去就是去避免去种一个。是啊，我这么就是会把它情绪拖好些啊，而且。那这个换成的话，我们就直接跳到网络啊。部分讲的话，就是那个我们三个都是直接用广告部分网络共系。那这个话应该是在后面，所以就比较需要在上面。然后要跟我们单位在上面开始试过，然后这个没有做的外观，那可以看到就是三个它的外观上，它因为都没有任何的金属在轮上面。哦，那这个支架部分的话，我们会预留一个就是支架两套焊它下面的就是支体部分两个螺丝孔。我今嘛都是原来讲，长期使用可能几年之后，它那个螺丝有时候松动，我们还可以去把它就是解开，然后再回去，再去把它重新缩紧，或者是做一些调整。我应该有。那之后的后面可以看到，就是它的部分都是已经做起来上去了。那来两个螺丝把引擎上去，然后两个的状况看起来算。对，等会让看。那我们看的话可以看到，就是它其实在后牙部分，就是它颜色上也许跟前面还是有一点点的差异，但是它不会有那个白墙带染到的金属光泽。对啊，有点深色。还没见到颜色。它的形态的话，它的一些也有深红色，其实都是跟前面过来的算蛮接近的。那总帮大家总结一下我们的氧化锆的那个牙冠的优点，就是首先它这个锆的那个中度是蛮高的，就是比起陶瓷来讲，它本身比较不会有一些碎裂的问题。它的色泽本身的话，就是它其实质量来讲，它不会有像一般的金属会有那种就是金属的光泽这样子。那再来的话，有时候我们如果有加一些齿粉在牙齿上面的话，就是会比较担心说，如果这个位置秒到的话，会不会长期会有一些齿粉裂开的问题？那如果我们不是用在一些特别就是强调美观患者，或者他只是用在后牙区域的话，有时候你可以不用烧瓷，那你就是直接就是这个氧化锆就是弄，就是把它切割出来之后烧好，然后再用一些染色的部分，就可以让它的牙齿外形和它的颜色是跟旁边差不多的。然后再就是它也会有这个，因为它没有金属光泽，所以它也没有这个金属筒长期的那个边缘露出的那个光泽问题。那关于就是氧化锆牙冠的那个长的，就是由于它的那个就是强度硬度是比较高的，那有一些坊间的话，就它有一个迷思，就是说，因为这个材料是不是有点太硬了？那太硬的话，那它对面牙齿如果是有一点就是比较 有点磨损的结构不是那么好，会不会说它会造成就是对咬牙磨损或长期使用上会不会有点出问题，有点像以卵击石这种感觉？那其实就是以目前就是2013年就是学者研究来讲话。在我们氧化锆牙冠的话，就是你可以把它的表面就是想象成是一个玻璃组。那如果说今天我们有去把它的表面做抛光的话，就还好。那如果说你今天没有抛光的话，那它的那个就是它的表面啊，如果没有水晶看起来就是会有一些凸起。那举例来讲的话，就很像是一个碎玻璃的表面一样，然后凸起的。那用这个去磨对面牙齿，那一定会造成对面牙齿有一个就是无可避免的破坏这样子。那但是呢，就是经由就是我们如果我们可以再去做一些高度抛光的那个部分的话，那抛光完的话，就是大家可以想象一下，表面就是会像是一个就是平顺的玻璃板这样。那这样子的话，你再去跟对面牙齿去咬空气去磨的时候，其实是不会造成对面牙齿的一些磨损的。那是时间，这是他们时间的数字。那就是当你是用第一排这个就是。第一排这个就是氧化锆的部分，那它跟就是对咬牙的那个磨损，那其实可以看到它跟这个下面的这个是防止到对咬牙的磨损，然后这个是氧化锆和对咬牙的磨损，那可以看到两个化学，其实在这个时间上就是你有做氧化锆的时候，它的牙冠对面的牙齿的磨损反而还比就是我们一般的那个就是防止对咬牙造成的磨损还来得小，当然我是觉得不可能这么夸张啊，但是。就是在你有一个就是有做这个帕力学，就是高度抛光的动作的话，它可以预期说它并不会就是像一般一直想着会不会对对咬造成就是对咬牙齿造成过度的磨耗这样，其实在我们有实际的操作下，这个问题是不太会发生的这样子。对，那就是简单的讲，就是我认为氧化锆牙冠这个东西最重要就是说它就是可以尽可能的有一些类似金属的强度，那不会像陶瓷那样子容易裂。但是它可以有一个近似于陶瓷的那个美观性，那长期的话也比较不会出现有皱纹或者是有陶瓷裂开的这个问题。它简单讲就是它就希望说有我这个优点，它会有另外一个优
那我尽量不要有任何各自的缺点这样子。对，那当然我们也不会说就是我们会希望患者可以尝试这个东西，但是我们还是会帮患者去评估，也许他的牙齿结构就是不太适合做这个，或者是说他对美观比较没要求，我们就会做一些就是像全瓷的一些像的那个牙套去让患者可以更加美观。所以我们还是会建议，就是患者可以去跟牙齿讨论，那我们这边的话把患者做一些治疗分析之后，再去跟他分析就是各个牙齿的做法，还有就是最佳的治疗方式这样子。好，那以上是我跟大家的简介，那谢谢大家。那可以看到说，就是它就是一个内层呢，内层是金属，然后外层的话呢是陶瓷，哦，所以就是我们可以尽量用在说患者他对美观还是有一点要求，那但是说他就是没有那么 care 它的金属边缘部分，哦，那可以看到呢，它的边缘呢就是还是有薄薄的一圈，是必须要用金属然后才去支撑上面的瓷粉，哦，所以它这个就是到上面的话，哦，有时候它的长期使用下的话，它的金属的边缘会慢慢的随着牙肉的有一点点萎缩，哦，那会露出来这样子，哦，那大家看到内层的话，就是它这个可以修的量，哦，就是不用像全瓷那么多，是因为它不一定要全部整圈都要有陶瓷，它有时候内层的话是直接有金属这样子带一圈，哦，那这样子这一圈的要修掉的厚度就可以比较少这样子。哦，对，那这种的话就是我们就会跟患者说，就是哎，这个可能吃东西的时候就是不要吃得太硬，因为咬太硬的话有可能会造成它的磁力，那磁力的话当然就是肌肉，当然就是里面的金属会露出来，那这样子的话外观上可能就不太能接受，长期上可能就会需要去重做这样子。